妈，你不是还没车去嘞？今天我车去啊，这吃东西路得没完了。我煮上我嘛，你要休息。不要紧，那我回来吃，那我煮了。你没半天才2么嘞，讲我来煮的啦。没车被凉了，有钱的哪会凉？我信你，有钱的会不会凉？有钱不是被凉。酸菜中午就不煮了，做个酸笋鱼来吃。昨天有位妹妹说好久没有吃酸笋鱼了，说的我都有点馋。先把鱼处理一下。大洋，帮我搞定这条鱼啊。好。鱼处理好了，葱姜料酒腌一下。酸笋和配菜切一下。小米辣、大蒜、葱花，把鱼下锅煎一下，撒一点点盐。盛出来备用。蒜米辣椒倒下去，酸辣椒和酸笋也倒下去，番茄倒下去，半瓶啤酒，清水也加1碗，加点盐，一点点白糖，生抽，蚝油，把鱼再次下锅，让它焖煮10分钟。给碗吃，我给你去。我要小的馒头，有小的，要大的嘛。还蛮脆，好甜哇！这放在屋几天了吧？出锅了，太香了，加点黄豆、葱花、香菜，去上我了吧？上午搞鱼仔去，我跟你嘛。你今天8进城来买鱼仔，我不是还没来过。从把中间那个东西还养鱼仔不？还身体非常好的。都会高级啊。是你说养得好，还是我觉得好？多好多好多好。养两个好哇！